啊，从地图看泰国，下期我们看啊，亚洲的泰国，上期我们讲过了啊，在这里啊，泰国，啊，这个泰国啊，曼谷的，你至少知道泰国在亚洲哪里嘛，然后泰国首都曼谷大概在哪里啊？曼谷在这边至少知道，帕塔亚这个度假胜地，离海也是有段距离啊，帕塔亚啊。也是度假胜地，至少知道帕塔亚在这边，然后普吉岛知道嘛，在西南边啊，一个普吉府，它是普吉府的外面一个小岛啊，至少知道这几个，然后啊，桂河大桥大概在这里啊，北方比较两个大城啊，清迈、清莱啊，在这里啊，然后这个空照图的话，整个中南半岛很贫穷啊，晚上有灯光只有曼谷这一带啊，还有越南啊。胡志明还有北越啊，只有这边啊，其他辽国、缅甸啊、柬埔寨都很穷啊，啊，这是它整个卫星地图啊，就是东北边这边啊，高原黄土的啊，没什么用啊，只有啊，曼谷在这边啊，绿色的啊，还有点绿色土地啊，还有主要是西南边的狭长的啊，啊，这整个啊。旅游比较旅游的地方啊，就是集中在曼谷这一带，曼谷啊、梦幻世界啊、帕塔亚啊、东巴乐园啊这边啊，还有这边什么水上市场，那个普吉岛在这一带啊，普吉岛、攀牙湾啊，这个苏梅岛在这一带啊，这一带就是玩水啊，靠海边的啊。那金三角只是种植鸦片的啊，罂粟啊，种植罂粟的在这里啊。泰国有分77个府啊，77个府，行政区分很细啊，县有大概800个。我们继续看啊，下集继续看啊。上次讲到泰国就是本来是度假胜地啊，旅游胜地啊，后来政治问题啊，就是军人干政啊，军人执政啊，执政都宣布进入紧急状态啊，所以这个一进入紧急状态啊，比如说宵禁啊，或者是啊这个治安方面啊，就比较紧张一点啊，这个旅游的指数就往下降。那泰国在东南亚是仅次于印尼的第二大经济体啊，所以东南亚最大经济体是印尼，因为印尼大嘛，啊，它第二大。那依照人均呢，人均就是因为这个一般讲这个国家有没有钱，一个是看国家整体，一个是看个人啊，所以中国大陆世界第二大经济体，可是你有14亿人嘛啊，可是啊你是排第二大，可是你排算到人均平均一个人会掉到60多名以后去啊，所以我是觉得看个人比较准啊，当然国际上一般也是看整个国家啊，所以中国大陆是贫富差距非常大，有钱的要命啊，穷的穷到妈裤子都快没得穿了啊。依照人均国内生产总值啊，泰国啊在东南亚排名啊，就人均啊个人排名在新，因为新加坡一定有钱嘛啊，汶莱因为那边产的石油嘛，也是有钱嘛啊，马来西亚之后它第四名，所以在东南亚国家里面算不错，在整个全世界里面算中间啊，平均国民所得在17000左右啊，台湾啊韩国内都大概都破了3万啊，破了3万啊，中国大陆苏俄都大概10000块美金啊。年所得大概1万块多一点点啊，它在世界排名70啊，算是中间了啊。它主要的景点，曼谷有四面佛啊，我们待会看图片啊，曼谷有四面佛啊，沙漠送这个念的不好念的，反正翻译啊，沙漠送康府啊，丹顿沙朵水上市场啊，有湄公铁道市场，南部沙滩浪靠海。五大泡啊，帕塔亚、华欣啊、普吉岛、苏梅岛、沙梅岛、帕岸岛，啊，中北部地区清迈、清莱啊，清莱就是金三角地区啊。泰国一个国家就有5个世界遗产，联合国世界遗产有3项文化、2项自然啊，就是素可泰历史城镇啊这些东西啊，然后阿育陀这个佛教的啊历史城市啊，然后一个生物禁猎区啊，然后半星考古啊。考古地点，然后一个考外一个森林综合体啊，我们看看一些照片比较生动一点啊。泰谷的四面佛啊，它有四面啊，比较特殊啊，它是小乘佛教啊，他们自己讲是原始佛教啊，因为佛教呢是以黄色、金黄色、黄金啊，金黄色啊，道教是紫气东来，紫色的啊，这个金碧辉煌啊。
这个也是观光圣地啊，去参访拜访这个四面佛啊，普吉岛这个是海上风光很漂亮啊，普吉岛啊，在那边有很多设施啊，啊，橡胶船啦、啊，飞行翼啦、啊，这一大堆的啊，所以说、这些有些岛这个凸出来很漂亮啊。越南那边啊，北越那边也是下龙湾也是很有名的，也是跟这个很像啊，普吉岛啊，有很多度假村的 啊，这西方人也常去啊。啊，清迈古城，你看这个古城那种白色多漂亮啊！这个造型很特殊，好像那个下雪一样，下完雪以后那个有点雪的那个多角形的形状啊。清迈古城很漂亮。然后，丹润沙朵水上市场啊，所以你看那个兰坡啊，很多外国电影啊，东南亚就是水上这种，但是西方眼光这是代表落后了，你搞个汽艇嘛啊，搞个汽艇啊。但你说威尼斯也没汽艇啊，但威尼斯当然有汽艇啊，可威尼斯有这种大家刚丢了啊，就是划船的啊，可是它那有一个休闲的感觉啊。可是这个西方的眼中啊，一方面说啊，你这个水上市场啊，这个很有特色啊，可以买东西啊，搞得也蛮漂亮，可是眼中啊觉得歧视啊，就说你就是当然也不能说脏脏乱乱的啦，就说就是你搞个汽艇嘛啊，都是这种小船啊，啊，这是水上市场，可以给他买东西啊。这水也没有很漂亮啊，尤其西方人呢，觉得这个东南亚的他没办法吃啊。第一个常常用手抓啊，然后有时候给你搞一些嘛炸昆虫嘛，吃昆虫啊，用手抓东西啊，昆虫。然后卖东西的人有时候这个啊形象也不是感觉上很干净啊，啊就感觉上东南亚东西就觉得不卫生，所以很多西方人呢、啊、到亚洲啊，尤其到东南亚，他就不喝当地的水啊，有时候有些地方说自来水可以喝或者不能喝，他当地水煮开他也不喝，他一定要去买矿泉水，还买西方牌子的矿泉水啊，就是生菌素啊，细菌比较少，所以觉得东南亚因为比较热嘛啊，这个细菌啊也比较容易滋生啊，所以觉得到东南亚卫生啊，他们觉得不够干净啊，尤其到印度更糟糕了，我们看到很多视频啊嘛，印度人嘛就用手抓啊，手又乌漆麻黑的啊，这个又穿个拖鞋啊，所以形象就很差啊，所以像那个日本料理很高级啊，可是他一个问题解决不了啊，捏生鱼片还是不戴手套啊，你戴薄一点手套应该还好嘛，可是啊捏那个沙西米啊生鱼片那些师傅还是有手抓，那当你手是洗干净了、啊、可是你在那边那么久又上个厕所又干嘛啊，这个还是有灰尘什么，所以这个也是，所以有些外国人觉得啊日本人那个沙西米啊就看到那个用手去捏啊，这个不干净，所以以前在台湾呢、啊，我有一次我去吃那个一个有名的夜市啊，他那个啊这个肉粽啊什么羹啊很有名，哇！结果我吃了两口，看到那个老板他穿拖鞋就抠脚啊，我赶快付钱，哎，你在这边给我弄东西啊，你又是用手去弄食材，然后我看到你在那边抠脚，穿个拖鞋嘛抠脚，我马上付钱了，马上就走人了啊，受不了，这么太恶心了啊！巴达雅度假区，帕塔雅也是水上的啊，这他们的特色啊，船上就卖一些那个水果啊，卖一些点心啊可以卖啊，这是他们特色啊，这很多观光客都去啊，所以但观光客就刚才讲过了。他们觉得这是一个蛮新鲜的可以玩的地方，因为风景好看嘛，这个水上的这个驾着小舟啊，觉得蛮有特色，可心理上觉得不卫生啊，不干净啊。那苏梅岛这个很漂亮啊，这个岛、啊、这边很多石头啊，这边有些度假村啊，苏梅岛也是一个海边度假的啊，这风景很漂亮啊，因为这个海水常常颜色不一样，有的深蓝，有的浅蓝，有的像绿色，有的灰色，就它海水的密度啊，当然还有一些杂质啊，海里面杂质，还有这个海水跟淡水啊颜色不一样，还有就算全部海水它盐的密度啊，盐的密度啊，还有它的深度啊，越深的话它颜色也就越深啊，所以海水常常有不同颜色，就它的深度密度
淡水、海水还有杂质啊等等，造成它颜色不一样。那湄公铁道市场啊，这个就有点像印度啊，印度也是有这种情况，就是铁道，你看这个在西方眼中，一方面你去跟他讲啊，他就觉得哦这个很有特色啊，铁道旁边，心理上说啊太落后了吧，哎这个危不危险啦 啊尤其印度很多人坐在啊坐在车上面，太起孟加拉那、啊、不是孟加拉，那个孟买那边啊，人坐在上面怎么那么危险啊，怎么不够安全啊，他们习惯了啊，你这样子你在卖东西啊，你看铁轨那么近啊，到时候万一小孩子在这边玩啊，被铁轨压死，说外国人就觉得很落后，可他们自己觉得啊，这是我们的特色啊，铁道市场啊，基本上蛮落后的啊。就像是早期外国，我一些外国朋友到台湾来啊，那时候早期了 啊夜市还没有免洗筷啊，就是他们自己用筷子洗过，外国人没办法，他没办法吃，他说我没办法吃，我看你吃啊，因为光是筷子那一关都过不了啊，所以用免洗筷好一点。然后阿育陀耶啊，历史城市啊，这是佛教的啊，这是佛教的，很多佛教的塔啊 ，pagoda 啊，佛教的塔很多，就是等于是坟墓了啊，等于坟墓的意思啊。那回教清真寺有圆圆的啊，上面尖尖啊，然后圆圆，以白色为主。那佛教的很多建筑就是这样的一个形状啊。然后金三角特区就是产那个罂粟啊、鸦片的地方啊。你看他们都信佛，都有佛像，大的佛像啊，都有一些很特殊的地方，金三角啊等于是最北边啊，这些地方好，所以我们上下两集介绍泰国啊，讲到这里。